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计算机了没？在你长期使用 Everything 养成习惯后，避免不了会遇到一些特殊需求，或者想了解是否有更多的使用方法。今天我们来学习下它的高级搜索技巧。当我们点击菜单的搜索按钮时，可以看到一些平时没用到的选项。区分大小写，顾名思义，容易理解。我们来看全字匹配。当被开启时，输入的关键词在文件名中必须是一个独立的词语，它的周围不能再有其他字符，只能是一些分隔符。比如，这里我输入 Word， 可以看到很多包含 password 单词的文件也被列了出来。这时我开启全字匹配，刚才的列表立刻排除了大多数非独立包含 Word 单词的文件。我们再来看高级搜索中的匹配路径。默认情况下 ，Everything 会匹配文件夹，而组成文件路径的其实就是若干文件夹，而这个选项其实就是决定了是否把该被匹配路径下的所有文件也列出。我们这里输入演示素材，窗口列出了我们需要的该文件夹，这时选中匹配路径，该文件夹下的所有文件也被显示了出来。同学们明白了吗？最后，我们来看匹配变音标记。在一些语种里，文件名可能包含变音字符，比如这里的 Canon.txt 这个文件。我相信大家还不会输出这个 A with diaresis 字符吧？这种情况如何检索呢？其实只需输入 Canon 就可以了，也就是用普通字符 A 代替。但如果勾选匹配变音标记，那么就必须输入完整的 Canon 才行。相信不少同学看到了正则表达式的按钮，我们以后也会单独做视频给大家讲解。正则表达式是计算机世界的通用而强大的模块，很多软件和编程语言都已支持。学会它，可以给自己的工作带来意想不到的收获。好，今天的课程先到这里。如果想学习更多技能教程，请各大平台搜索我们的频道。计算机了没？谢谢大家，再见。